2021-0124记录使用滴管工具进行取色。首先打开 Firefox， 点击 Web Developer， 点击 Eyedropper， 这是 Firefox 自带的一个滴管工具，它可以在页面内进行取色，它只能在页面内。点击左键，它就自动进行复制，然后右键可以进行粘贴，它是用16进制来表示的。在任意一个界面，点击 Web Developer， 然后 Eyedropper 都可以进行取色。点击鼠标左键，然后右键，关闭浏览器。更新软件包数据库，输入密码回车，安装一个 Corner Picker， 也是滴管工具用来取色的。Corner Picker， 颜色收集器，默认。没有，显示差异没有。安装。输入 Corner Picker， 它会提示一些警告，缺少这个主题引擎，可以安装也可以不安装，不安装的话也不影响使用。现在看到鼠标会出现一个十字，然后任意点击任意界面，它就能进行取色。按鼠标右键就可以退出。我们查看一下 Corner Picker 的帮助。这里有个 Preview， 我们输入2个横线。如果不是在虚拟机当中的话，这个左下角这里会出现一个小的正方形，它会显示当前光标所在区域的颜色，但是现在是在虚拟机里面就无法显示。现在点击鼠标左键就能进行取色，同样的鼠标右键结束，结束录制。